老杨到处说，欢迎继续订阅转发我们的节目，点赞留言打赏。对老杨私房茶中秋节的推广活动有兴趣的朋友，对我们3款葡萄酒有兴趣的朋友，扫扫二维码了解一下，欢迎选购。谢谢理解和支持，不厌其烦卖酒卖茶。好，来引述一段国内一个微信公众号的经营者的海边的西塞罗，他有篇文章在探讨为什么最近有那么多正能量的大咖近期集体的应翻尽翻翻车了。这也是很多海外的朋友关心的问题，是不是有关网管部门幡然醒悟迷途知返了呢？当然不是。但是司马南孔庆东都被全网禁言了，不管禁多少，这也是个零的突破。连微信这边的卢克文工作室也被禁言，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够解封，这怎么回事呢？说海边的西塞罗立马想起了清末发生在山东济南一段历史的往事。他马上想起了谁呢？想起了安德海。晚清年间，山东济南发生了一个震惊全国的大案要案，慈禧太后前面的红人大太监安德海就在山东济南被山东巡抚丁宝桢给砍了。这个案子的真相怎么样？野史很多，有人说这是因为安德海得罪了同治皇帝，皇帝的京城顾着太后的面子不好发作，趁他出宫密旨丁宝桢杀了这小子。还有人说是丁青天实在看不惯这个大太监狐假虎威，一路欺官掠民，先斩后奏。当然，如果从安德海个人成长的过程，这个网红大咖成名的过程来看，没那么复杂，其实就是一个原本心里就没有逼数的人，因为被骄纵而疯狂，最后因为疯狂走向毁灭的故事。安德海10岁净身入宫，中年得宠，混到老年的时候，长期得宠的锦衣玉食，他早忘了自己是谁，因为他忘了他其实他不姓爱新觉罗氏，他是一个被去了根，负这个皇家清洁洒扫、端屎端尿的家奴而已。但就是这个端屎端尿的家奴得宠了之后，平时做了太多出格的事，搬弄是非、狐假虎威，本来朝廷内外对他的人人侧目，之所以没人敢办他，是因为他办了一个大卡慈禧太后，更不好惹。可是他一旦出宫，还这么前呼后拥，跟皇帝出巡一样，这太不像话了。骄纵他的太后也觉得脸上挂不住，你不是把主子的脸拿在地上摩擦吗？所以当一个人的胡作非为到了一定的程度，过度透支的这种组织上的信任或者是宠幸，原本被挡住的报应，就会积聚的山洪倾泻而下。说安德海在砍完头以后，扒光衣服，整整曝尸3天。朝廷来这手是让所有老百姓亲眼见证，他是真的太监，底下一根都没有，跟太后没有传说中那层关系。如果这个传说上面讲了半天的传说属实，而是有意为之，这丁宝桢砍安德海的行为不是先斩后奏，可能已经得到了慈禧太后的默许或者支持。事实证明，丁宝桢后来没有被朝廷穿小鞋，反而更受信任，升任了四川总督，正部级干部，管的地方更多。很显然，安德海闹得这么嚣张，让慈禧自己脸上都挂不住。这要是再不以正视听，公众真的可能会觉得老佛爷和这大太监真有一腿。而这种不名誉又是呢一个女性的领导者一定要避免的，所以要拿这个王八蛋开刀，以正务义，明正视听，不给大众传播错误的导向是真不犯。
啊。当年军机处给丁宝桢下的密旨是怎么写的呢？我念一遍：该太监擅自远出，并有种种不法情事，若不从严承办，何以树恭敬而敬校尉？着丁宝桢迅速派为干员，以所属地方将6品南宁安姓太监严密查拿，令随从人等指证确实，毋庸审判，即即行就地正法，不准任其矫饰。如该太监闻风折回直径，也就直隶境，就着曾国藩赤属一体，严拿正法。倘有疏纵，唯该督府试问，其随从人员有计尽匪类者，即属严拿分别承办，毋庸再行请旨，不需要再请示汇报了，你就给我把他杀了，就这样。这份密旨是咬牙切齿，军机处大臣无不对这个王八蛋呢恨之入骨。所以呢，就说丁宝桢，你在山东不杀他，到了直隶，曾国藩那也要挨这一刀。所以呢，安德海跑到哪里这块没用，杀安德海以正视听，就好像当时朝廷达成了一个共识，一种妥协，而不是丁宝桢一个人的孤勇。西海边的西塞罗，不谈司马南，不谈孔庆东，不谈卢克文，详细的用很长的篇幅来谈安德海是怎么个灭。这安德海至死可能还沉浸在虚妄的权力的迷梦中，胡作非为，旁边也没人敢问那一句：公公省省吧，别那么浪，你以为你是谁呀？因为现在以为自己傍上了大款，傍上了第一把手，就骄横跋扈，为他人所不敢为。论这个气质，他说现在国内很多自以为爱国的正能量大咖，跟安德海相比，那这个有过之而无不及，这句话骂得痛快。你说前2天苏州河湖女孩的事件闹出这个风波的苏州警方表态了，归还作案工具，也就是女孩背后的衣鞋帽袜，并对女孩表示关心，没有道歉，明显就是息事宁人。但是呢，网上地瓜熊老六这所谓的冈本六君子和他们的支持者就继续的高举高打，咬死了硬要人家说自己在日本货可以，别人穿和服不行。这个冈本六君子他们代言日本的最薄的001的冈本避孕套，挣了日本钱的不亦乐乎。人家警方已经在摸河过河，你还在那摸石头，你摸个屁呀！这些人真叫奇葩，自以为他们是第2中宣部，网信办恶办。所以呢，海边的西塞罗说，这群君子翻车被禁言，一点都不冤。他们鼓吹的那种爱国，早已经超过了官方允许的范围，而成就了他们自身谋取流量、任意揉捏他人的个体的暴走。这是一种张狂。还有另外张狂的翻车，就是卢克文。卢克文过去讲下一盘大棋，经常在下一盘大棋，不管习近平下不下大棋，他硬逼着他要下大棋，结果呢，经常的翻车。去年拉闸限电，因为他鼓吹过拉闸限电是大棋，下一盘大棋，央媒亲自写文章逼迫他，但是他的粉丝量太多，能量又太正，别人早就被封号了，但是他跟网信办有关系，结果呢还能够存活到现在。这2天四川的限电，他又来了，写篇文章。这篇文章写得很干瘪，也没有大棋论，了无意趣，跟官方的通报一样。最关键呢，没有原来方式非求风采，关键的挂了一个不应该挂的色情广告。可能这个色情广告就导致到风水那个禁言的这个理由。微信写作圈传了一个传闻，说这个卢克文财务出了一点问题，只以捞钱回本。
本月初他搞了个电商带货直播，忙活了一晚上，流水交易多少？不多，600块钱。他怪他的粉丝不给力，他的粉丝都是中下阶层，孩子们可能现在都没有工作开，可能工资吃饭都有问题，拿什么钱来给他打赏？海边的西塞罗他说，在网上观察这些吃爱国流量饭的人很久，发现了一个现象：这些人不是真的爱国者，他们真正迷恋的根本不是他们口中所谓的爱国，也不仅仅那些极端发言给他们带来流量变现，更重要，他们迷恋上的那种在互联网上充当网络纠汉奸大队队长，给他们带来那种权力的幻想、权力的快感、权力的高潮。在这种权力幻想和高潮之中，只允许他们天天拿放大镜去查找什么人有汉奸言行，一旦发现他们就集体的网暴，寸草不生，翻手就能把他们想干掉的人捏成一个小面团，很爽的一个感觉。很多朋友都提到了被他们网暴的惨痛的教训，可是他们拒绝把这种勾线逻辑加注于自己手上。这就是他们在发言做事做广告往往比一般自媒体更无所顾忌的原因。别人不敢喊的极端口号，这些王八蛋敢喊；别人不敢接的广告带货，他们就敢接，避孕套什么都接。因为他们就像当年的大太监安德海在宫里久了就以为自己是皇上护体一样，因为在潜意识里他们觉得我爱国，我是主角，我虽然骂粗话骂办脏事喊排外口号，当害国主义者却折腾自己的同胞，那我爱国啊，我是正能量大咖，我怎么可以翻车呢？就偏偏就让你们翻车一下。海边西塞楼说，最有可能翻车被替代的恰恰就是这帮人。这帮人就像净身陆公一样，他们能干的那些事儿，能喊的那些口号，其实不存在任何技术门槛。假使这批人倒下去，在他们粉丝群随便的挑个人上来，发表同样的极端意见，说的口号产生的效果一定也是一样。换言之，这些人是高度可替代的耗材，随时面临长江后浪推前浪，更被极端者拍死在沙滩上的风险。没有司马南，也有司马西、司马东。奇葩的是，这些人隐然把自己当成所谓的意见领袖，所以这些人为了更多更狠的割韭菜，把观点提得越来越极端，口号提得越来越过分。有关方面、有关部门觉得他们已经闹得太出圈了，脱离控制的时候翻车就砍，那就是分分钟的事，没准死了还要被暴尸3天，向公众以正视听，证明这些人其实没有什么组织关系，没有得到什么特殊的授权和撑腰。这就是这些自居爱国的正能量大咖为什么翻车的真正与逻辑。这逻辑是什么？虚妄的权力幻觉、权力高潮、权力快感。这种虚幻一定会带来飞扬跋扈的张狂，飞扬跋扈的张狂早晚的带来必然的毁灭。想起了一则未经证实的有关张之洞的一个轶事。朝廷设宴，慈禧太后摆酒宴请这些劳苦功高的大臣。张之洞喝得有点高，站起来发言，开口闭口说我们大清怎么样，我们大清怎么样。恭亲王隆禄突然发问，张大人你录齐了吗？没有啊，没录齐，怎么一口一酒一口一声的我们大清？你弄清楚，大清是我们的，不是你们汉人的。你这么整天喊我们大清，别人家会误会的。哄堂大笑，慈禧也笑，一众满族贵族
哄堂大笑。张之洞哑口无言。你再有能耐，也是朝廷的一只狗。胡锡进早就意识到这一点了，公开讲我们就是守门狗，所以到现在胡锡进闹了很多幺儿子，但还是没有被禁言。老杨可以说，老杨到处说痛快啊，